Hello，大家好，很荣幸能够在新浪众策和京东家电联合举办的清凉一夏活动中中签，有机会体验到这台55英寸的 TCL 雷鸟 R625C 分区背光电视。我本来是想通过这个视频简单的进行开箱，但当快递员送到的时候，我恰好不在家，而快递小哥又要求必须开箱验货，所以这个计划只好作罢。不过没有关系，我简单来说一下包装内的东西吧。首先就是这台电视本体，然后还有2个脚架、保卡说明书以及一个红外蓝牙遥控器了。这台电视的整体做工还是非常不错的，边框采用了金属拉丝工艺，呈现出一种商务极简风。电视正面边框不宽，上边框和左右边框的宽度仅为8毫米。下边框中间位置是一个颜色相对较浅的 logo， 最下方是电视信号指示灯。在离电视3米处观看，边框几乎感受不到，整体的视觉沉浸感一下子就上来了。这台电视的机身厚度为3厘米，加上主板厚度，最厚的地方为10厘米左右。之所以 R625C 的机身厚度能达到3厘米，是因为电视屏幕下方为一个大面积的直下式背光模组，这个背光模组由200颗 LED 灯珠组成，2两一组，将屏幕分成了100个棋盘式区间，独立调节明暗。至于显示效果怎么样，我们稍后就一起来看一下下面详细的图文评测吧。当然，这台电视还有2个非常有意思的功能，就是能够通过手机去进行一个联动，手机 APP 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能够进行遥控以及手写输入等。当然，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在任何环境下都能通过遥控器上的语音按键进行语音操作，还可以用它来操作已经与电视相连的手机进行音乐的播放，并且能够将屏幕关闭，变成一个不折不扣的智能音箱。那废话不多说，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详细的图文评测吧。